在我国，真正可以提升服务消费的，既不是家政菲佣化，也不是旅游服务东南亚化，更不可能在教育医疗领域产生巨大的差异性消费。最近看了很多关于如何响应15号召提振消费的文章，关于生产性服务业这个大的板块，我们下周3直播的时候集中聊一下，大家可以预约一下直播啊，在左下角。今天我们就聊一下消费服务的未来。消费性服务呢，主要是2块，一块是基础保障型消费，一块是享受改善型消费。前者呢，就是国家在医疗、教育、民生物资等保障方面的支出，后者就是个人消费的支出。基于此呢，有些观点就认为，我国必然要提升教育、医疗、能源这些消费水平，为了增加 GDP 嘛。那还有的呢，认识到了我国的社会主义属性，认为前者不可能提高，但建议提高我国旅游啊、家政等服务业向东南亚等贵式服务方向发展。我作为一个有着丰富的国内外的消费经验，以及有时候是拿着西方资本家的钱全球消费的消费者，今天要聊一聊这个事情。其实之前我也多次提到过，因为我们的历史作为一个均限制市场经济的特点，增加垄断，单纯追求效率，增加社会的不公平性，其实就是自取灭亡，这是会缩短我们的发展时间的。这是因为我们的历史决定的。当前我们选取的社会主义的特征，也就决定了我们不可能放任基本公共服务市场化，而且同样都作为 GDP 的构成。居民增加教育、医疗、能源等消费，和从政府采购层面对教育和医疗、能源进行采购支出，都同样是对 GDP 的增加。最大的区别就在于，让居民承受这部分消费，不仅会让提供这种民生消费的服务方快速形成垄断，而且性价比更低。毕竟嘛，集采的价格总是比美国的医药宝集团更实惠呀。因此，我国基础保障型服务业只可能通过财政增加，却不可能通过扩大居民的痛苦消费的角度来增加。国家要的只是增加生产消费的这个流动的结果 ，GDP 增加的价值也在于生产消费的这个流动的结果扩大就可以了。那么政府支出可以确保医疗、教育、治安、水电等保障，而且还能释放居民端在其他享受改善性消费的比例，这才是两方都受益的情况。而政府控制以上基础服务的价格，在大多数民众能够相对轻松承担的价格范围之内，既是保障国内民生，又能保证这部分 GDP 的占比。大家还记得教培在前几年突然做大，对教育资源的错配和挤占吗？国家当时直接就出手按住了。未来任何涉及基础性服务的产业都是这个结局。什么扩大医疗教育服务这种商机，就是对我国的本质毫无理解才能出来的结论。首先啊，最早的科举制的产生就是为了维护中央权力，是对豪强最大程度的打击，是对九品中正制的灭亡，教育资源的不公平分配。在孔子之后就是非常不正确的事情，就连指导报志愿这个产业啊，其实也不过就是当前时间节点下的一个特殊产物。大家都知道啊，我本科是学宪法的，真正影响我职业选择的是整个社会运转的效率和制度机会，是这些决定了我必然不会被特权阶层埋没，而非我选择了什么专业。教育本身是关乎我国国本的事情，只会增加更大的福利和公共投入，绝不可能为了增加 GDP 而对大学的基础教育涨价。因此这也就决定了教育不可能是一个民间的商机，但是对外出口的教育服务却是一个风口。同理，医疗行业也是一样，在博鳌那种模式的医疗啊，其实难以推广。医疗是一个经验性科学，也就是说建立在时间和实践基础上的积累，才是医生成为重要的医疗资源的关键。那么这种时间和经验带来的稀缺性就是必然的，有经验的医生必然就只能出自于公立医院，因为人多嘛。那么如果医生一旦成为了这个成熟的稀缺的医疗资源之后，立刻就转去更赚钱的私立医院，这何尝不是一种对广大人民生命和健康资源的提取呢？而如果用钱可以买命买健康，实际上跟买卖器官也并无本质的不同。普通人家的爸妈生病了，就要等隔壁医院就能花钱救活，这得带来多大的社会问题？这个造成的社会成本之高都不可想象。但是同样，医疗服务出口是可行的，比如中医的推广以及中药的推广。
有时候啊，我诟病西方经济学和中产阶级的自说自话，真的是因为他们既不理解中国的历史，也不理解中国的人民。一旦基本公共服务过度市场化，过度侵占个人的消费能力，前面我也提到了，必然就会导致其他的消费被压缩，甚至还会导致社会动荡，这是非常得不偿失的。现在的美国就是典型，从数据上看，消费尤其是服务消费不断创新高，但增量主要都来自于公共服务价格不断上涨的痛苦消费。这种消费增长除了让极少数资本获利，还能有什么别的意义呢？能提高社会整体的效率吗？而我们不断强调科技进步、实体产业发展，要的就是社会整体效率的提升，怎么可能在服务业上背道而驰，开历史的倒车呢？那么说到我们第二个部分，享受的改善的消费，也就是个人服务消费支出的这个部分，根本的带动肯定是随着产业升级、工资水平提高带来的。目前普通的服务业水平会跟着工资水平的提升而提升，而且更具增长点的新质生产力服务业，我认为都是未来的商机。依托于互联网平台进行的知识分享，比如我，那像那些其他的带货主播都是服务业。现在很多分析说啊，这个旅游业我们发展的不行，出国游我们现在已经超过了美国，成为了旅游服务的第一大消费国。但是这个账却是要这么来算的，今年国庆出游 8.88 亿人，消费8000多亿人民币，而出境游呢只有2000万人，消费了1000亿人民币。从单客价上来看啊，出境游人均花费5000，境内游人均花费890，差了 5.6 倍。于是呢就有统计说，国内旅游消费在萎缩。但问题是，前面我提了，国家要的是流动的总量，总量对衣食住行的带动远比单客价格更高带动的效果要更好。而且国庆选择出国的人，就是为了要躲避国内旅游人多的这种高质量的享受的人群。这群人的消费习惯和需求本来就是和国庆期间只能提供保量不保质的这种旅游服务质量是相背离的。这个时候评价什么我们酒店的旅游服务人员素质不行，导致消费升级不起来，是没有关系的。真正的服务业提高不是在11期间的旅游资源如何挤兑上面，酒店服务就是再跪舔式服务、个性化服务都改变不了人多这个事实带来的旅游资源过度挤兑而产生的不满。而且我们就是个高人权的国家，我们的服务业变好不是像学习西方搞奴隶制倒退那一套，认为服务提升就是要靠服务者低到尘埃里，恰恰相反，真正有价值的服务在高处。我个人很喜欢逛西安的碑林啊，碑林博物院有个很有水平的导游叫做萧静，那对历史典故啊、文物的前世今生都信手拈来，服务费用呢也比普通的导游高得多，而且还要提前很久才能订得到。我很喜欢的施展老师和俞敏洪老师呢，现在在做的这个文化之旅，上次我看价格比普通的旅行团要高出很多。这种在高处的旅游业增值，我认为才是未来的发展空间。这世间啊，真正的享受不在物外，而在精神。我呢特别喜欢祖国的河山，为了体验山居秋暝呢，特意飞去王维的辋川旧址，跑去建德江边体验富春山居的景色。今年专程来看秦岭的秋色。看不见这大好河山，就会迷失在形式主义的假装里，而真正满足中产的精神世界的服务业，我认为在我国都还没有起步呢。我原本呢就是全球出差的，接待方呢往往是富豪捐赠人。我在日本的私人美术馆里吃过晚宴，住过夏威夷最贵的总统套房，米其林餐厅那个时候是家常便饭，日常出游也是非5星级酒店不住。但是平心而论，全球的高级餐厅的菜色对于一个中国人来说，真的也就那么回事儿。如果你吃过陕西新的麦子做的馍馍，诗经里提到的周原五谷，锦图如仪的野菜，周至的水果，户县的葡萄园汁，荔枝木现烤的刚才满山跑的清远鸡，顺德陈村的宴席，其实就会觉得统计的中产的消费降级只是一个统计的数据而已，中产只是有钱了，不是没有脑子了。升级和降级不在统计数据上，而在于以什么样的维度满足了人的需求上，这也是高质量发展的题中之意。其实也是同样的逻辑，说高级餐厅和白酒现在不赚钱了，以前商务餐饮现在萎缩了、衰落了，认为中国经济在下坡。可是自从我到了深圳，商务根本就不用餐饮，有的时候视频会议就搞定了，花那个功夫吃口没啥口味的饭，有什么性价比呢？更大的程度上来说，这不才是效率在提升吗？我认为并不是中产的消费在降级，而恰恰是适合他们需求的高端消费服务业正在慢慢的崛起。其实关于中国人的享受啊，古代我们就探索过，有本书叫《账务志》，大家可以去看看，是文征明的后人写的。古代中国人的享受才是
中国人真正追求的服务消费的享受是天花板级别的，可以说符合我国的文人雅士风格的这样的服务消费，其潜力远大于高级酒店现在搞出的噱头。祖国的大好河山怎么能被垄断呢？这满眼的秦岭秋色，真正的服务业增长在更高的人文素养，而非垄断或者低到尘土的服务里。而对于国家来说，放着8000多亿的市场不去扩大人流、物流、资金流、信息流，就跟那出国的2000万人死磕没有任何意义。这就是国家说要从4流看经济主体的活性的真正的含义。同样，家政非庸化也并不适合我国社会。像我们这种高人权国家，即使是家政服务者自己也没有办法把自己当个物件，然后美其名曰这叫专业。与其说我们的家政人员有时会把自己当半个主人，这又何尝不是将对主人家的关心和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提升到了高于彼此之间契约合同关系更高的位置的结果呢？这类服务在我国真正的方向是集体服务，而非加强人身依附关系的控制带来的扶手贴儿。未来社区厨房、社区家政、社区幼儿园、社区养老才是我们集体主义文明的真正的星辰大海。终归我们是一个尊重劳动多于尊重所有权的文明。今天的节目呢就到这里，后面是我的个人体会我呢每年都会来西安，这是我第一次见到这么美的秦岭。我住在一个很有人情味的民宿，叫素履山集。素履这个词呢出自周易履卦，初九素履往无咎。它的卦辞是素履之往，独行愿也，意思呢就是质朴无华、清白自守的处事的态度。这个在秦岭山谷间的小民宿呢，完美的诠释了这样一种意象。小小的村落，下面风河流过，世外桃源也不过如此。我推荐这处相建改造的民宿，一来是想推动这里为外人所知，感谢早晚为我做了可口饭菜的村民，也是感谢此处风景和店家的周到的招待。有趣的就是呢，店家不知道我推广了它，我也没有提。素履之往，独行愿也。